各位仙友，欢迎观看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。大战在前，少阳君不愿任何仙者有何差错，便开了门，见到了嘴角淡血的林霜。据林霜所言，他是在刺探敌情时受的伤，大战在即，想最后与少阳君相伴一会。见着如此佳人，少阳君也只是面不改色，以少阳君的名号将他迎进屋，替他开始运功疗伤。鉴于他对昔日资深的恩情，凡事上退让了几分，任他陪在身旁，因为这在少阳君看来不过是身边多了一员，实在厌烦的紧了，装作无事便好。可这一切在玉溪看来却是少阳君对林霜的特殊照顾，这般的例外让玉溪开始动摇。当日的少阳君一口应下林霜的请求，究竟是怀着何种心情？九重天阙的东华自回到现世后便察察不对劲，因为玉溪一直双眼紧闭且不断渗出冷汗，用仙法追魂术一探才知玉溪在昆仑境落下了一丝魂魄。此时的东华帝君皱着眉头，神情凝重，刚要握起玉溪的手，玉溪衣袖中便划出了一面铜镜。东华拾起一看，喃喃道，是玉魂镜，洪荒时代林霜的法器，入过昆仑境的仙者七日内不得再入内，可玉溪的那缕魂魄若再不尽快回归，只会永远飘荡在虚无的洪荒时代，最终消失在时间的夹缝之中。东华眉头紧锁，望着他上紧闭双眼的玉溪，一时间愁绪满怀。洪荒时代玉溪的那一缕魂魄始终在那时的少阳君身旁飘飘荡荡，林霜在少阳君身旁待了没几个时辰，因大战在即，虚的操练不下精兵，伤好之后便离去了。少阳君自是知道身旁的游魂一直都在，这日他抚着即将陪他上战场的紫金战袍，突然说道，你不是这个世界的仙者，此时为何出现在了这里？玉溪环顾了一眼四周，瞧见没有其他仙者在，有些狐疑的看了看少阳君，这里并没有其他仙者，区区一缕魂魄却入得了此洪荒乱世，进得了我身，你究竟是谁？为何散发着让我如此熟悉的仙泽？少阳君突然看向玉溪，眼中深不见底，被抓包的感觉自是不好受。玉溪此时更是不知如何作答，索性一鼓作气朝他喊道，我是陪伴你多年的女仙凤羽玉溪，你怎得不认得我吗？堂堂少阳君应该最熟悉我的仙泽，做什么非要来问我？玉溪双手抱胸，将脸撇向一边不看他，玉溪，你是来自未来的玉溪，你那时复苏了？少阳君问道。是我，我重生后以青丘狐族的小弟姬白凤九的身份立了与你的情结后，在碧海苍林复苏的。玉溪看着一脸清冷的少阳君，忽然眼眶泛红地说道，在我们那个时代，我的东华现在一定很着急，你可别哭啊。少阳君看着那魂魄悲伤的样子，又无端生出了几分恻隐之心，她是唯一一个陪伴过自己数万年的女仙。少阳君掐了个诀，玉溪便发现自己如同有了肉身一般慢慢的现了形，一时间他有些手足无措，怯生生的退到了角落。少阳君却朝他走来，靠近他俯下身，悠悠的说道，你既说你是玉溪，那为我端个茶送个水总会吧。玉溪闻言赶忙躲开，颤抖着双手去倒茶。此时的少阳君手执佛理书躺在榻上，神色悠闲，见玉溪动作娴熟了，泡好了茯苓花茶并端茶过来，便收起了佛理书说道，你一游魂法力怎么如此不精进，跟我的玉溪相差的也太远了。玉溪闻言放下佛灵花茶后说道，这不我平时自己的意愿剥离的魂魄，自然没有我本身的修为在，而我本身的修为早已突破尊神，已经到了缥缈仙境。说完便跑回了茶桌旁，撑着脑袋不再理他，心中却是无比着急，离七日之限只剩最后一日了，他不知在现世他的东华如何，又会想何种法子来救他。九重天阙之上，东华帝君查阅了各种上古典籍，终于在万千种方法中找到了一种召回隔世魂魄的方法，就是以魂找魂，七日内肉身不可再入昆仑境，但是魂魄却可以，只是这剥离自身魂魄的法子却是极其痛苦，即便成功也会元气大伤。但此事的东华帝君已急红了眼，对于他的希儿来说，七日之限只剩下一日了。太晨宫中，他再次来到玉溪榻前，轻轻抚了抚玉溪的脸，说道，希儿别怕，我来带你回家。东华帝君驱动自身内力，以血入阵，强忍着包丝抽茧的痛，生生剥离了一缕魂魄，魂魄来不及歇上一刻便又进入了昆仑境中，穿越万万年，
去寻洪荒时代的另一缕魂魄。洪荒时代，玉溪因着伏案过久，不知不觉便睡着了。少阳君见状捏了个诀，将玉溪变到了身旁的榻上。他侧着身静静瞧着他，想着为救天下苍生而羽化的玉溪，他的气息虽不属于如今的洪荒时代，却混合着自身的仙泽气息。万万年来，他不曾轻信过任何人，却唯独对他有着亲近的感觉。不论真假，他都觉着他与他始终是不同的。忽的一道紫光，东华的一缕魂魄来到了洪荒时代。他看着榻上如此亲近的二人，内心一阵醋意。即便那人是几十万年前的自己，也不能。一道禁止术法施下，玉溪被东华抱在怀里，却悠悠转醒，问道：“你是？”东华急切地说道：“希儿，我们回家。你怎么才来？你快放我下来！”玉溪挣扎着从东华身上下来，气鼓鼓地看着他，问道：“你对林霜当真没什么吗？”东华说道：“希儿，休要胡闹，快跟我回去。”“我没有胡闹，东华，我想清楚了，我与你之间无需有秘密，一直以来我都不了解你对林霜究竟存着的是什么样的感情。在我羽化后，我看了你为他运功疗伤，你赞同他说的所有话，甚至你愿意让他陪着你。”说着说着，玉溪便低下了头，十分伤情。东华说道：“也罢，你既有心结，我便帮你解开。离七日之限还有几个时辰，我现在就带你去你羽化后的上古大战，那时你便可知晓一切。”东华帝君念了个术法，顿时漫天佛灵花飘落，花瓣间印刻的皆是过去未来经历的种种画面。玉溪抬头望向东华，他的眸中渗透着侵蚀人心的暗紫色，素手握住长满宝茧的大手，轻轻地说道：“东华，我没有不信任你，我只是……希儿，不用说，此行你我都是为了求个安心，不必多虑。”东华转头望向玉溪，清丽的脸庞倒映在紫眸中。一瞬间，时光流转即变，漫天浓烟滚滚，神魔齐聚一堂，空气中弥漫着令人晕眩的血腥味。战事的正中央，洪荒时代的少阳君手执苍河，脚下掀起漫天尘土，眼中满是决绝的嗜血之情。苍河一挥，剑气震荡千里，锋芒之下无一声援，紫金战袍沾满了赤金血，如藤蔓般交错的伤痕刻满自己的仙体，可他的眼中却没有一丝犹豫。遇神杀神，遇魔杀魔，彼时他的执念不过是袁玉溪的心愿，给四海八荒一个安宁的天下，不管代价是什么。他的周身紫光与红光交替平现，执念一神一魔，战事不灭，天地不睡，日月不灭，那就是自己羽化后的上古战场，苍生之刃都扛在一个仙者身上，那便是他的东华。他看着他静心悠闲的模样，只是觉得这位自己最熟悉的尊神身上的气息，倒有成世守势的慈悲之感。从他口中说出的战事也是轻描淡写，原来那张曾经万般自若无欲无求的皮相之下，藏着的是经历无数生死的淡然。因这二人都是魂魄，魂之线不会扰乱时空秩序，东华便带着他一同隐在了半空中。他从身后拥住他，说道：“希儿，别怕，我在这。”战场上，林霜始终在少阳君前方为他杀敌避险，并肩战斗。魔族善施毒，虽毒气不至于伤及仙者性命，却可迷其心智，趁其不备下手。彼时的少阳君知道玉溪已经羽化，所以神智异常坚定，无半分儿女私情之心，魔族之毒于他而言根本近不了身。但林霜护主心切，为了少阳君将毒气尽数吸入体内，迷了神智，受到四方敌军攻击，刀剑刺入，战场之上生与死不过是须臾。待少阳君杀尽周身宿敌，林霜已是奄奄一息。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。赞同小影的话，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。我们下期见。